下，可以，我可以去找他，我可以。可以把路吗？还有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把路，可以把路。就比原本的更新，比原本更大，然后各方面都比较好，就是应有尽有啊，该有的都有。我觉得因为旧宿舍的格局是透天厝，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就是这样，直接一间这样子，一整间这样子，所以我就觉得一整间还是比较好。透天厝要爬上爬下，要拿个东西有点麻烦。团练室变比较大，所以说我们就比较舒服一点，然后也比较好管理啊。电竞室吧，我最喜欢新宿舍的电竞室啊，因为整个蛮有电竞的风格，而且跟比赛的地方蛮像的。团练室跟房间吧，就是因为这边的房间比较大，个人空间比较多吧。然后团练室就因为就跟比赛现场差不多，所以第一次有这种体验，蛮不错的。为什么会打造出这人对人实际风格是黑红嘛 ？NOP 的设计大家都知道，所以我们就以黑红为主。那其他的设备就是能尽量跟官方一样，就跟官方一样。怎么？这是上班了吗？没有、啊。现在是吗？不是。有谁那个什么睡觉什么坏习惯？就你现在原本是从两人一间嘛，现在变四个人一间。其实也还好，搬过来几天就是室友臭臭的，还是你是最臭的？不会不会，卫生习惯都蛮好，然后也蛮融洽的。对，蛮融洽的。那里面怎么香香的？哦，德恩啊，德恩很香。对，德恩很香。我是香香猪。香猪。那个吧。在去年拿下春季冠军的时候，后来有一些 sponsor 的加入，那在陆续都有存下一些钱，然后也找了去年春季赛就一直合作到现在的 Alan 哥，我就提出说我希望能再改善一个环境，因为从过去到现在，我们的训练的环境其实都没有来得那么好，然后到现在已经两年多了嘛。其实这部分我跟俊杰有聊到，那因为场地的部分其实不容易的找寻，所以这个过程大概快一年，规划了快一年。那刚好因缘机会是在这一两个月有找到非常适合的，那我们二话不说就把它承租下来，那去打造一个属于 MOB 的自己的对战室、电竞室，那也让选手们可以适应在比赛的环境下去做对战这样子。我是夜曲的新宠物小老鼠，他好像很喜欢我对他吹气真的，他刚原本在这个房间里面，我吹气他就出来。慢慢来。爬上来！变上床了，变上床了。特写一下。最近都在团练，然后看别人比赛，然后为亚运做准备。准备紧接而来的亚运，然后最近就跟泰国跟越南团练这样子。春季赛也告一段落了，那近期我们团队也在为亚运选拔赛做准备，还有之后的夏季赛，跟当然希望能够取得 LPC 的门票，然后让 LP 的故事与精神继续传承下去。那目前我们也有比较好的环境，那包括说选手跟教练团还有后勤，也欢迎对电竞这一块有兴趣的 sponsor 能够来与我们 LP 联系。